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好看来报报。那我们是今天的主播，我是安安，我是星星。那冬天呢是最容易伤心的时候，因为由于气温下降，日夜温差大呢，会使血管快速收缩。那需要注意的是血液循环，那维持血管的弹性，确保血氧量充足哦。是的，那么营养师呢也表示，补充适量的精氨酸，提升一氧化氮含量，保护血管，让血液携带更多的氧气养分到全身，是秋冬需重要补充的营养素。那另外呢，深海鱼类磷虾油富含 Omega 3脂肪酸，也可以帮助调节生理机能，增进冷天的时候的健康。那入冬后日夜温差大，尤其清晨从被窝里起身，更要注意急速的温度变化。心血管状况不佳的民众，容易发生胸闷、心悸、喘不过气来等不适现象。那加上冬进进补的观念，常使让人家想象秋冬大吃高油高盐的火锅，身体暖起来了，但是却对循环健康造成了危害。对此，营养师提醒六招护心饮食要诀，提供民众参考。第一，多补精氨酸。根据1998年诺贝尔医学奖博士研究发现，心血管系统会利用一氧化氮调整人体各部位循环机能，为各细胞供应氧气和养分。那一氧化氮可以发挥使血管舒张的作用，借此使血液携带更多的氧气营养到全身。而 L 精氨酸是形成一氧化氮的主要原料之一，可以促进一氧化氮的生成，适度补充可以保护心血管健康。第二，少高油。台湾小吃享誉全球，珍珠奶茶、炸薯条、炸鸡等都是下午茶时间诱惑人心的罪恶点心，尤其是天气一冷，吃下高油脂的食物更是抚慰人心。但油腻的饮食会让血脂、胆固醇上升，进而影响血管健康，也会使得体重增加。那下段节目呢，我们继续告诉你还有哪四招护心饮食要诀。那以上是我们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